国的伊利诺州。今天我们的第一个行程是 hiking， 我们来到了一个有美丽湖水的地方。那我们现在在一片森林里面健行，这边的自然环境非常舒服，住在这边的人实在太幸福了。想太多了，酸酸。 喂他，你看，你看。他发现我没事，他有时候很笨就会跑过来，他超爱吃。